大家好，我是一类台客妈。前阵子我受了国外自给自足的 YouTuber 的影响，突发奇想，也要自己来做玉米糊，所以我买了一大堆玉米回家，把它绑起来、吊起来、风干。想要知道我后来做出什么样的玉米糊了吗？一起来看看吧。Ella， 你在干什么？我在玉米。因为我就是放太久都没有空弄。你知道这个玉米要做什么的吗？给大家吃。对，要做成 polenta。什么是 polenta？ polenta 就是玉米糊。哇，你已经剥这么多啦！放太久都没有时间处理。好，那你把它剥干净哦。好，一样，我要把它拿破烂它。大家好，我是雷台客妈，欢迎回到最给力的好主意。啊！我真是抓的蛋，明天就是我们家安德烈的生日了，我现在只有两手空空，两串胶。我该不会到时候真的要绑个蝴蝶结就送他吧 ？Anyway， 明天的事情明天再来烦恼。我今天手上有别的事情要先做，就是我已经搁太久了，这个就是噔噔，从风干开始到现在大概经过了两个月。那当中呢，一直想要赶快把它做起来，可是一直没有空。我在担心的是它已经太干了，错过那个时间，我其实不是很确定，因为网络上我看到的资料是3到5天就可以开始制作。那我现在不知道说这种湿度还适不适合，但是呢，在我把它打成粉之前，我现在非常好奇一个事情，然后我一定要先来试试看，我要来给它捧蜜糖。我们来比照，放到一个纸袋里面。哦。太耐热了，没办法，用那种料用包的。好，这样试试看哦。有崩哎，安哲理，要揭晓吗？我干嘛看？你闻闻看。小心哦，你烫哦！哦，它有崩，可是我猜是水分不够吧，所以它只是把它撑开来，但是没有办法爆出玉米花。对，用更久会降呢，这个超微搭了呢。就这样吃起来啊，好吃是不是？还不错哈。就外带了那个。好，没关系，可能脱水的太过了，已经不能做爆米花。现在我要把它打成玉米粉。在我打成玉米粉之前，我们要先下集待续，敬请继续锁定哦，拜拜。喜欢我们，按赞加分享。